到声音吗？有。好，今天换你导读，麻烦哦。好，知道，嘿，谢谢。好，吃点画面用一下。吃点。好，谢谢各位请先。那今天由后学导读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以点贯古今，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成事宪，善罚恶见世人。伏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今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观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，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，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，一诚显灵。恶目首玄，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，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，子亥怀抱。金钟贯日，一片丹心。焚香导诵，伏魔真经。神威法身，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，贼寇平定。魍魉邪魔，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，存心养性。格物致知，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，奥妙治理。务事明就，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，分别义利。阐扬道义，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，玩人丧命。戒除抑郁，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，明瞒暗骗。狡诈偷克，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，事权辱善。以富压贫，利令智昏。犯者反省，速勿怠慢。偃月快刀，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，敛财谋利。占为己有，罪障万生。金银财宝，善财善舍。大肆虚名，佛家译文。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。酒色财气，强困真人。克己严峻严，难处下手。
文恶庄容，闻道明聪，纯养醒察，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，气出浮躁，气盛生事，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，一诚无息，暗室无欺，二六慎独，时刻战兢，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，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，法效百水，一生洁清，民不伤察，直不尽诈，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，静以修身，与汤罪己，节奏罪人，不信一说，行无偏志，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，地灵凡界，非卵显化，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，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，过误但改，勿有恶心，再论人道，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，则民得风，曾子三省，克足悌己，黄香整清，夏凉冬温，一日三朝，文王定省，枯竹生笋，梦中成名，百孝经文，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，采衣娱亲，家有父老，不立围墙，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，立身立行道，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，同气连枝，常枕大被，兄友弟恭，今有玉坤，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，家言义行，婆媳妯娌，妇德有嗣，鸡肠鸟肚，姑嫂不宁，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，非是己心，夫和妇顺，乳骨情色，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，取有异端，不骄寡幸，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，损友无情，是
有利己，质量多闻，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，君人臣忠，国有真祥，军阀臣奸，民不聊生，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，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，一路福兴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，屈原坦诚，不污德品，枕戈待旦，精进不懈，犯言直谏，唐有魏征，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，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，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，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？千古常在。星斗为尔，万世长存。习有孔圣，周游列国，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诀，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，四端之发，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，其为器也。喂，配义于道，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，诛五困胡，历19载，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，威胁利诱，没有啊，我本来就有火毒啦。如果要玩的话，不入使命，把装备弄一下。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诚义守，宁臣取利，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
合同印证，奈何已是独钟一心。公长子细，八卦芦荟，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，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愚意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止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。是切或磋，砥砺琢磨，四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思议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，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，主敬存诚，必有感应。虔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胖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志不生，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。遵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卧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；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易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登。轻载五湖，十叩首。一叩再叩，三叩四叩，五叩六叩，七叩八叩，九叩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圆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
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朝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钦点弘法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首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林君瑞。弟子史东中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自所自导，自所自导，正持昭格采纳，正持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生弥弥勒勒尊尊佛佛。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前贤慈悲，那或许今天导读到此，谢谢大家。好，大家感谢金瑞前贤为我们导读。感谢前贤慈悲，感恩今天或许跟你讲一下哈，那个姓氏呢，姓氏是结婚的女生，结婚的女生叫做姓氏，没有结婚的叫做姓尼。前兆男生一律都称弟子，这样知道吗？谢谢，知道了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，拜拜。好，田师傅。善男信女嘛，信是女生嘛。跟前贤大家晚安。感恩啊，还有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队、各位副领队、各位坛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领队晚安。